大约与北疆和亲，陛下不忍公主远嫁80岁可汗，欲选贵女待嫁，皇榜一出，京中贵女人人自危。传闻北疆可汗残暴好色，以虐女为乐，每3日就会虐杀一个侍妾，把人活活钉在帐门上。天爷，若被选中，怕是比死还惨啊！那是北疆可汗，他在看我们，怎么办？快走！快走啊！别走啊！我与宣平侯世子从小便有婚约，如今大婚当前，本无所惧，可万没想到。站住！你们将我娘留给我的嫁妆抬到哪里去？你的嫁妆？姐姐，今天是我大婚之日，这些都是爹娘为我准备的嫁妆。这些是我娘留给我的遗物，和神府没有分毫关系，就算是爹也动不了。你娘？沈凌霜，你竟然敢损毁主母牌位！姐姐，你还不知道吧？父亲已经休了你娘，排我娘为正室。从此以后，我为嫡，为庶。什么？不仅如此，你知道我今天要嫁的是谁？谁？宣平侯世子到。宣平侯世子到！怎么会是他？7日以后，我与他成亲，他怎么会在今日娶你？宫里传来消息，公主选中神府女儿待嫁，只要我嫁给云哥哥，那替公主待嫁去北疆的，就只能是你。沈百伟，我要你亲眼看着你的嫁妆、夫婿都属于我。云哥哥，双双，你今天真好看。微微，沈家的事呢，我听说了，实在是遗憾。虽然你母亲不守妇道，但跟你绝对没有任何关系。只是如今，双双成了沈家的嫡女，我呢想了个办法，我先娶她为妻，再娶你为妾，怎样？不守妇道，是父亲查出来的。姐姐你放心，就算云哥哥纳你为妾，以后咱们去了侯府呀，还是姐姐你当家做主，我绝对不会与姐姐你争抢的。微微，你看，我娶她呢，也确实是形势所迫。我听说近日公主在选待嫁的贵女，你妹妹年纪小，身体又弱，要是她选到北疆，那不就送死吗？微微，你这么善良，一定会理解我的，对吧？那为何不是我为妻，他为妻？你母亲做出这样的丑事，我要是娶你为正妻，外人怎么评价我宣平侯府？再说了，双双毕竟是你妹妹，我娶她为妻，日后你们两个在侯府也能互相有照顾。谢昭云，你若娶她为妻，我便不会嫁与你。你怎么如此刁蛮？
你要是不嫁我，难道你想代嫁北疆去吗？那也比给你做妾强。好，好，好。姐姐，千万不要因为我和云哥哥置气。云哥哥，要不就算了吧，姐姐实在容不下我。大不了你一封休书，我一介弃妇，刚好我嫁去北疆，往后我忍忍便是。你呀你，快起来！你放心，既然我决定要娶你，那你就是我认定的妻子。认定的妻子。看来我沈白薇此生与谢世子无缘，那我就提前祝二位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薇薇，我本以为你善良恭顺，没想到如此刁蛮任性不讲理。好，我倒要看看，既然你不嫁我，你还能嫁谁？我们走吧。小莲，沈云舒，你真以为你能抢走我的一切？陛下，臣女自愿带公主远嫁北疆。北疆苦寒，可汗性情残暴，京中贵女必有不及。你为何会主动求嫁呀？臣女自愿代嫁，只为求一道圣旨。你的意思是，若朕不答应你的请求，你便不会愿意去和亲？为两国安定，为天下百姓，臣女甘愿。好，你身为女子，却如此深明大义，朕便收你为义女，封你为安宁公主，赐你凤凰金冠，娇绡嫁衣。谢陛下。哎，怎么还叫陛下呢？父皇。哎，这就对了嘛。说说看，方才有何请求啊？臣女母亲作古多年，却被人冤枉诬陷清白，逐出祠堂。母亲所生嫁妆也被奸人所占。臣女只求父皇能还母亲清白，并将母亲嫁妆全部收回。竟有如此荒谬之事！安宁放心，待你成婚之日，朕自会拟圣旨一道，给你一个交代。谢父皇。只是臣女还有一个不情之请。但说无妨。臣女被封公主一事，还望父皇能替臣女保密，待大婚之日再公之于众。依你。那位小将军是谁？竟能在宫中纵马奔驰？他是北疆六皇子齐北夜，得了陛下特许的。是那位令大越节节败退，不得不以和亲结束战争的北疆战神齐北夜。是那位令大越节节败退，不得不以和亲结束战争的北疆战神齐北夜。正是。娘，
女儿不孝，暂且将你安置在此，待女儿还娘一个清白，再寻一处风水宝地，将您好生安置。施主留步。阿弥陀佛。这位施主，你命格极贵，来日必嫁得如意郎君，儿孙满堂，一生圆满。夫人在天有灵，也算圆满宽慰了。承大师吉言。我要嫁之人，耄耋之年，残暴好色，怎算得上如意郎君？又如何儿孙满堂？方才听大师说姐姐会嫁得如意郎君，儿孙满堂，太好了，恭喜你啊，姐姐。老可汗妻妾成云，的确儿孙满堂，大师神算，名不虚传啊。微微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特意来向大师求取真言，看来你想通了。世子该不会以为大师刚才说的是你吧？哎呀，微微，你呀，不嫁我还能嫁谁？大师可否帮我也算一卦？施主执念太深，还望以后多行善事，否则被执念和欲望吞噬，将万劫不复啊！看来妹妹说的不错，大师果然名不虚传。云哥哥，好了好了，双双别哭了。什么狗屁大师算的什么玩意儿？咱们家双双明明这么可爱，肯定万事顺利，而且跟我也是长长久久。微微，云哥哥，人多眼杂，过2日姐姐回门，你再好好哄哄她。微微能像你这么懂事就好了。微微，是我。世子怎可擅闯女子闺房？微微，你我青梅竹马，你在我心里，你早就是我内定的妻子，所以怎能叫擅闯？世子莫不是忘了，你的妻子是沈凌霜？微微，那日是我不对，我话重，我向你道歉。你看，今日双双回门，我特意来看你。我呢，还给你准备了礼物。这是双双特意为你准备的。本来呢，妾室是没资格穿红色的，但是双双大度，她不跟你计较这些。这个是她大婚那日穿的，3日后，你也穿着它跟我结婚吧。3日后，我的确要成婚，但要嫁的人不是你。连嫁衣都准备好了，还说嫁的人不是我。只不过呢，这个嫁衣太过华丽，只有后宫妃嫔才穿得，你穿与理不合，还是穿这个吧，这个也很好看。你当真不知代替公主嫁给北疆可汗的女子是谁？与我无关的事，我打听做甚？的确，与你无关。这就对了嘛。你放心，
只要你嫁入侯府，我定护你一生一世周全。3日之后，我会风风光光的跟你拜堂成亲的。此次多亏夫人的妙计，把白薇那个丫头立为庶女，否则她母亲留下的嫁妆可就要白白给了旁人了。我们家双儿呀，有了这份嫁妆，在世子府那必定是地位稳固。而沈白薇作为替公主出嫁，那皇上也会把这份恩情算在老爷身上的。老爷何愁做不上礼部侍郎呢？父亲母亲放心，世子对我极好，还说呀，定会在朝中多多提携咱们家呢。哦，这倒是提醒我了。陛下今日拟旨之时提到我沈家，龙颜大悦。难道我真的要升迁了？想不到云哥哥对我如此上心。哎呀，恭喜礼部左侍郎大人！从今往后，在朝堂上必定平步青云。沈白薇，你享受了这么多年嫡女的风光，往后这一切都是我的了。你可知为公主待嫁北疆的贵女是谁？你可知替公主待嫁北疆的贵女是谁？不知道呀，云哥哥，怎么突然这么问？没事，就是想起来公主的婚期。婚期就是3日后，到时候全城人都知晓了。3日后，竟和我娶薇薇是同一天。是哪儿的迎亲队？这是北疆使团的迎亲队，也太气派了。哟，和亲的队伍竟然与我们同路，不知待嫁的是哪名贵女？姐姐，妹妹听说姐姐要出嫁，特地来恭贺姐姐。只怕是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姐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？听闻姐姐要嫁给80多岁的老可汗，妹妹可担心了。北疆疾苦，资源匮乏，听说那老可汗是好色残暴之徒，姐姐这身体怎么经得起那般折腾？你费尽心思抢我婚约，为的不就是那一天吗？你以为我远嫁北疆，你就能过人上人的日子了？没错，没有你，我就是沈府嫡女，宣平侯府世子妃，徒有嫡女之名，却无嫡女之德，真是狗头上长茧。什么意思？装样，你也就是逞口舌之快吧。等你嫁去北疆，我看你还嚣不嚣张。别说我这个妹妹不关心姐姐，这些都是我特地为你准备的一些礼物。姐姐笑什么？这些可都是好东西啊。是吗？那让我看看妹妹给我准备了什么好东西。哎，姐姐别着急呀，还是由妹妹
一一帮你介绍。此乃9转龙阳丹，那老可汗都80高龄了，可能无法雄风再起。有了这枚丹药，就算老可汗只有一口气，姐姐也能享受夫妻之躯。大小姐真可怜，嫁个80岁老头还不能人道，如今二小姐送这礼物，简直是杀人诛心啊！哎，走吧。这个呢是紫金药疮膏，那老可汗凶狠残暴，以虐女为乐。有了这枚药膏，姐姐定能多撑一些日子。这个可是1000年老人参，我怕姐姐这身子经不起老可汗的折腾，一命呜呼。这个可以让姐姐续命的。你敢打我？来人，把他给我压下去，杖毙！你放开我！沈白薇，你有什么资格杖毙我？就凭我是皇上亲封的安宁公主。住手！爹娘，姐姐打我，还是行风说自己是公主。哎呀，起开起开！沈白薇，我看你是疯了，说自己是什么公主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是皇后呢？识趣一点，放开我们家双双，她可是当今世子妃。这是他自找苦吃，谁也救不了他。当众羞辱北疆可汗，意图破坏两国邦交，证据确凿，这罪名杖毙都算轻的。胡闹！你妹妹不过是关心则乱，言语不当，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。今天是你出嫁的日子，莫要丢人现眼。关心？用这种下作手段关心？沈大人，他羞辱的可是一国之君，若是传到北疆使臣的耳朵里，这后果沈家承担得起吗？不是这样的，爹，他污蔑我，我只是担心姐姐去了北疆以后会受苦。姐姐，你不能因为我嫁给了你的云哥哥，就这样污蔑我呀！哎呀，老爷，就是这个沈白薇，她就是嫉妒咱们女儿双双嫁得比她好。证据呢？你有证据吗？我看你就是想毁了双双，毁了我们沈家。我再最后说一句，立刻放了双双，否则如何？怎么还要对我动家法吗？动家法，那有何不可？你不敬尊长，殴打嫡妹，口出狂言，哪一条都够你受的。来人，上家法！小姐，小姐，我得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孽女。沈重山，你知道你这样做的后果吗？好啊，反了天了，敢直呼父名！来人，不胜血坛逆公耻！老爷，你这一吃下去，小姐会没命的！给我闪开！今日我打碎你这身反骨，这不叫沈重山。沈白薇，我看你还怎么得瑟！圣旨到！圣旨到！夫人，肯定是圣上封我为礼部左侍郎的圣旨到了，还得是我们家双双，深得世子的信任，才过门几天，世子就为我沈府辛苦筹谋呀。白薇与世子从小青梅竹马，也没见他为你谋个一官半职的，还得是我们家凌霜为他父亲着想。那是自然，我一直都想着父亲的教诲。圣旨还未宣读，
你们就开始做青天白日梦了。你这个孽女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我臣府众人，还不快跪接圣旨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兹有沈氏白薇，殊甚性诚，深明大义，为顾两国邦交，干涉闺阁之安，待嫁北疆。朕感其忠义，特收为义女，赐封安宁公主。臣女沈白薇，谢主隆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什么义女？她这个下贱的胚子，怎么可能成为公主？公公，这圣上不会搞错了吧？不是应该封我为礼部左侍郎吗？放肆！圣上金口玉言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也敢质疑圣旨？臣不敢。臣只是不敢想，陛下竟然会认小女为义女。如此一来，我沈家岂不是成了皇亲国戚了？哎呀！父亲方才不是说要与我断绝关系吗？那这圣旨和沈家也没有关系。哎呀，喂，哦不，公主殿下，这都是误会。臣立刻让这对贱母女给公主殿下赔罪。沈大人，还是等咱家宣读完圣旨，您再高兴也不迟。即日起，沈白薇入官家玉蝶，沈重山及其族裔永不得以皇亲自居，钦此。什么？不得以皇亲自居？这……来人，将这个当众羞辱北疆可汗，意图破坏两国邦交，拿凶器行刺本宫的贱婢，拖下去，杖毙！沈白薇，你敢！爹娘，快救我！公主殿下恕罪。双双她年幼无知，言语冲撞了公主殿下，您就看在这么多年父女的情分上，留她一条贱命吧。是啊，父亲说的父女之情，是指为了维护沈凌霜周全，狠心把我推入北疆火坑，还是说纵然沈凌霜夺我嫡女之位，抢我婚约，毁我嫁妆，还要对我动家法？哎呀，公主殿下，都是臣妇的错，臣妇以后一定好好教训自己的女儿。蠢货，还不赶紧给公主道歉！民女知罪，公主殿下，请恕罪。什么安宁公主，不过是送去给老可汗暖床的玩物。等你到了北疆，我看你还能风光几世！哎呀，别说了，看来妹妹刚刚认错都是假的。来人！来人！等等，公主殿下恕罪，老臣一时糊涂，让公主的母亲清白受冤，老臣罪该万死。只是双双是老臣的亲生骨肉，看在老臣的面子上，你就饶他一条贱命吧。小活命也不是不可以。第一，将我娘牌位即刻迎回祠堂正位，尊为正室亡妻，并亲手写下文书，昭告族人，永不续弦。好，老臣全都应你。沈氏立即贬为妾室。老爷。第二，我母亲留给我的嫁妆，都被这贱婢霸占多日，立刻从世子府搬出。少一件，碎一片，我都让她用命来赔。好，你们几个还不快去把大小姐，不，把公主殿下母亲的嫁妆一件不少的给我找回来！不行，爹，现在让他们送出世子府，
让女儿的颜面往哪儿搁？你给我闭嘴！你是想让我们整个沈家为你陪葬吗？哎呀，老爷，双双可是你的亲生女儿。闭嘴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去！公主，咱们该走了。公公，圣上可曾提过下官生日一事？圣上确有口谕，沈大人宠妾灭妻，为父不尊，连降3级。旨意这会儿已经在路上。什么？不是，这不是真的。老爷，微微，我呢知道你肯定是迫不及待的想嫁给我。你看，我都还没进来，你就出来迎接我。只不过吧，这婚服确实与理不合呀。谢世子，怕不是误会了什么？误会？罢了，本世子今日大婚之日，就宠你一回。且看我给你准备的华贵仪仗。微微，你呢，作为一个妾室，我给你用正妻的规格已经是逾矩了。不过本世子今日偏偏要破这个例，我要风风光光的把你娶进门。那沈白薇倒是要谢过世子。微微，我呢也知道，你说什么不嫁给我，就是你的一些欲擒故纵的小把戏。你不嫁给我，还能嫁给谁啊？哎，微微，那是别人北疆贵女的轿子。谢世子，本公主要嫁的从来都不是你，而是北疆可汗。什么？微微，公主这种玩笑你可开不得。虽然我知道你跟我爸云泥之别，你觉得你嫁我你是高攀，你怕受委屈，但你放心，只要你嫁到我侯府，我定护你周全。所以啊，快点上轿，别再开玩笑。放肆！圣旨在此，安宁公主即将出嫁北疆，岂容你动手动脚的不敬？安宁公主，待嫁北疆的是你微微啊！不错，微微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北疆什么苦寒之地啊？那老可汗80高龄，性情残暴，你送死呀你！你放心，我这就去求皇上娶你为妾，让你免受这替嫁之苦。不必了，即便是嫁给北疆可汗，也比委身于你，一辈子成为妾室，寄人篱下的强。微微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宁愿嫁给那80老头，都不愿意嫁给我吗？世子方才不是说了吗？你我云泥之别，如今我已是大越公主，你高攀不起。微微，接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朕之爱女安宁公主今日于归北疆，百官跪送，万民必到。
微微，你不能走，你听我解释啊，微微。既然已经各得良缘，从今往后，你我恩断义绝。启程。微微，微微，微微，你别后悔。云哥哥，姐姐走了。公主，奴婢听说之前那些和亲的贵女，出关就开始哭，一路哭到北疆王庭。您怎么一点都不怕呀？眼泪若是能换回平安，这世上便无苦命之人。本宫既已成为大越的安宁公主，和亲为的是边境少些战火，百姓少些流离，自当尽心尽力。可那北疆可汗残暴，你若是嫁过去，怕凶多吉少。有山匪，保护公主！保护公主！小云，你快躲好，无论发生什么，别出声，都别出声。不别动啊！好标致的小娘子，老子今天可有福了啊！弟兄们，把她给我押回去做家寨夫人。本宫可是安宁公主，你们别乱来。在这荒野之地，哪有什么公主？今儿个先让老子爽了再说。下来。走，待着别动。那不是北疆六皇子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臭娘们儿！你受伤了。你也受伤了。你放我下来，我要嫁给老可汗。你是六皇子，约礼不合。命重要，还是你大越的破规矩重要？
北疆皇宫到了，请公主移步。北疆，我来。这是老可汗的手吗？说那老东西敢碰我，至少这把匕首能保全我的尊严。来，新婚之夜谋杀亲夫，公主，好烈的性子。且北夜，怎么是你？还不快出去！要是被可汗看到，误会了怎么办？那你这是在担心我？可汗，可汗，快出来，让我们看看新克敦啊！就是呀，按照咱们草原上的规矩，抱着克敦出来给我们敬酒。就是啊，出来呀，可汗，可汗别舍不得，出来让大家伙也沾沾喜气啊！就是啊，出来啊，出来，出来啊，出来啊！可汗，你疯了吗？放我下来！怕什么？本汗的克敦，就是要让我的子民们好好看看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！都看清楚了，本汗的克敦，大越最锋利的玫瑰，可还漂亮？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长生天保佑，可汗克敦，可汗威武，可汗威武！不止漂亮，他还想要杀我呢！你真是可汗？怎么，嫌弃本汗？还是说真信了外面那些传言，以为要娶你的是个80岁、专虐杀女子的老变态？全草原的人都看见你搂着我脖子了，害羞了？散了散了，都去喝酒。今晚本汗抱得美人归，酒肉管够。可汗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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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疼吗？我要嫁的不是老可汗吗？怎么会是你？老可汗去世，我继任，消息还没传回大越。原来是这样。我知道你们大越女子规矩多，初来北疆定有诸多不适。至于那传闻，没关系，你只需知道，我才是北疆的可汗，你的夫君。我们北疆男子性格直爽，你不喜欢我没关系，我出去便是。等你什么时候愿意了再说。等等，舍不得我，舍不得我。没有，只是今夜风大，可汗关好门窗，我先睡了。
走了。就这么走了？沈白薇，你脑子里在胡思乱想些什么？都说北疆贫瘠，新婚之夜居然布置得如此繁华，今后恐怕连肚子都填不饱了吧。你们这是？张嘴，授课。这漱口水为何有股清甜？这是雪莲纯露，是用雪莲榨汁提纯而成的。这也太奢侈了吧！不行不行，听闻你们北疆地广人稀，资源匮乏，怎能因为我一个人如此浪费？克顿放心用吧，我们北疆人大多都用雪莲纯露漱口，这不是什么稀罕物。怎么可能？在我们大越，一朵雪莲价值千金，非王公贵族不可用。看来为夫有必要带着夫人看看北疆了。克敦，据说这件衣服是用天蚕丝所织，极其柔软，防火防水。还有这鞋子上的珠子，乃是天湖底千年湖蚌所产，在大越也叫东珠。还有这些首饰，都是宝石镶嵌，请克敦过目。克敦不喜欢的话，库房还有。这也太华贵了，齐北燕，你该不会把北疆所有珍贵的宝贝都给我了吧？错，是抢了西域36国的贡品。毕竟我的夫人值得天下至宝。你土匪啊，快放我下来！走，带土匪夫人去看看真正的北疆。翡翠松石，翡翠松石，贱卖了啊！来瞧一瞧，看一看，全部贱卖了。哎，看一看啊，上好的翡翠松石，你看看，各式各样的都有。小姐快看，这里竟然有这么大的翡翠玉石！这么好的玉石，竟然成堆的贱卖。这不算什么，光是翡翠矿山，北疆就有整整68座。68座？嗯，那不是比大越的国库还要富有？小姐快看，这个东珠之前沈凌霜也有一个，不过拇指般大小，让她当个什么宝贝似的。这里竟然有这么多！传闻中北疆苦寒，资源匮乏，现在想来都是谣言。哎，得，老板，换点盐。哎，好嘞。哎，回家吧，啊，走。这么多珠宝，才换1斗盐，跑死了20匹马才从大越带来的药材，路上就没了7成，这么倒霉啊！7成。哎呦，夫人对我北疆可有真正的了解？我知道北疆和大越为何要和亲了。哦，齐北燕，我看到了一条路，一条流淌着黄金，连接北疆与大越的路。
这个不错，开的真好。这就是世子妃啊！听说进门没几天，嫁妆就全被抬回去了，太丢人了。出家连一件像样的嫁妆都凑不上，以后的日子怕是不好过了。就是，你看她那衣裳首饰，全是几年前的旧款式了，也不觉得寒酸。下脸的奴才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也敢议论本世子妃，还不给我滚！自从嫁进世子府，没一个人给我好脸色，连几个婢女都敢瞧不起我。去，给我准备些最贵最好的首饰，没钱问我娘要。可是自从老爷被贬官之后，家里的吃穿用度缩减了一大半，怕是拿不出银子了。沈白薇那个贱人，走着瞧。史灵霜，你能不能别来烦我？世子府都被搬空了，你还有心情在这喝酒呢？世子府都被搬空了，你还有心情在这喝酒呢？不就是你的那些嫁妆？再说，那些嫁妆本来就是人家微微的，现在只不过是物归原主。谢昭宇，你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。我说你这几天怎么没来我的房里？原来你还是忘不了沈白薇。自己不争气，守不住那些嫁妆，现在还要算在我的头上。而且当初要不是你有意待嫁，我也不会让她嫁到那种苦寒的北疆去。是你自己爱慕虚荣，满心算计，想娶沈家嫡女，又忘不了沈白薇。你若真对她一往情深，你怎么可能纳她为妾？胡说！你胡说！不过现在你后悔也没用，她已经嫁给了那个80岁的老可汗，说不定已经被折磨得皮开肉绽。你给我闭嘴！要是再让我听到你诅咒薇薇一句，便给我滚出世子府！谢昭宇，你滚了就别回来！世子妃说，沈家大小姐3日后即将回门。沈白薇要回来？什么回门？北疆根本就没有这个习俗。我看是被那个老东西折磨得受不了了，想逃回来吧。这下有好戏看。齐北夜，你真的要陪我一起回门？你嫁给了我，我肯定不会让你受半分委屈。这些大狱的习俗应当遵守。这般手艺，那是天神见了都要吃味啊！齐北夜，这是不是太夸张了？那又如何？我就是要让你风风光光回门，我要让大越所有人都知道，本王的克敦是这草原上最尊贵的女子。林克顿，回门里车队太多，卡在城门处，稍后送达。这一大早上的就在这儿等着，怎么空着手回来？怕不是在北疆连饭都吃不上，还指望他带回礼？可不是嘛，我早就找人打听过了，这北疆哪有什么回门的规矩？这指不定是被可汗折磨的受不了了，跑回来。说不定还会连累咱们沈家呢。可汗有药物在身，稍后便到。哦，既然这样，快进屋吧。慢着，
可汗不来也就算了，连回门礼也不给你准备吗？你空着手是想让咱们神府成为整个京城的笑话？恐怕真正的笑柄，是你抬进世子府的嫁妆，又原封不动地抬了出来。我不跟你计较，既然姐姐没有回门礼，妹妹倒是为你准备了一份薄礼。先说回门应当准备活母鸡图个吉祥，二小姐这不是诚心给大小姐难看吗？姐姐，这份礼物你喜欢？你居然敢扑我！我乃陛下亲封的公主，代表的是整个大越的颜面。你当众羞辱我，打的就是大越的脸。我这只是拿鸡血泼你，要是传到了圣上的耳朵里，砍了你都算是轻的。你少吓唬我！不就是嫁了个年老色衰的可汗吗？还不受宠，装模作样，在家里还要耀武扬威。今天你要是拿不出这回门礼，我要你好看！欢迎公主回门礼到。我这么多。这么多，世子妃，这东珠竟有拳头般大小，跟小姐的比。哎呀，这血珊瑚的成色比南海的贡品还要好啊！哎，老爷，你看这个布，这布匹在太阳底下竟会闪闪发光哎！哎，你看这酒都结冰了，还冒着热气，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冰火酒吗？公主殿下一路舟车劳顿辛苦了，还带回这么多回门礼，想必这可汗对你一定是疼爱有加呀。林霜，今日是你姐姐的回门日，你怎么这么不懂事？快给你姐姐道歉！这个贱坯子凭什么？谁知道这些东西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看来父亲平时就是这么管教庶女。林霜，现在立刻去给我祠堂跪着！什么时候明白尊卑二字，什么时候再起来。我是宣侯府世子妃，我不跪。安宁公主说的对，今日你处处给公主难堪，要是这事传到皇上耳朵里，谁也保不住你，还不快去！父亲，你别被他给蒙骗了。大家都知道，北疆极寒之地，连一棵像样的树都长不出来，怎么可能会有东珠珊瑚？柯敦，那里面可是要献给陛下的翡翠如意，这些东西肯定是沈白薇为了掩饰他的落魄，故意带过来的赝品。还有什么冰火酒，都是骗3岁小孩的。你可知这玉壶？沈白薇，这个味道怎么这么刺鼻啊？难不成你是嫉妒我嫁给了世子，还有父亲偏爱我，想用这毒酒害死我们一家？这不肯定也是有毒的，进了银石粉，你想害死我们？孽障！带这些赝品回来也就罢了，居然还想谋害血亲，跟一个公主的头衔吗？就敢如此无法无天！是这个山子竟生了你这么个心思歹毒的女儿！看来父亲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只会听沈凌霜这个蠢货的一面之词。你说谁是蠢货？来人，把这件东西给我扔出去！哎呀，快拿走！父亲怕不是误会了，
我是陛下亲封的安宁公主，这回门礼自然是给陛下的。至于你们，那姐姐还真是说笑。既然说是给陛下的，那就更不应该用这些赝品来充数了。难道你想掉脑袋，连累我们沈家吗？我自己的事自然和你们沈家没有关系。不过到了宫宴上，陛下发现礼物被毁，龙颜大怒，那时候可别怪我没提醒。微微，我知道你是我人了，我带你去。世子，请自重。微微，他刚刚那句话是何意？爹，算了吧，他就是怕赝品被我们拆穿了，拿陛下来当挡箭牌而已。哼，也对，就这堆破玩意儿，我们神符都不收，陛下怎么可能会看一眼？今夜怎么回来这么晚？路上耽搁了些，明日再早点去拜访你父亲。走。小姐，没事。什么？沈白薇私会奸夫？千真万确，只能鬼鬼祟祟。我还亲眼看见公主和那男人在歌房举止亲密，那男人年纪不大，长得可俊了。沈白薇嫁的可是80岁的老可汗，看来这次回门是假，私会情郎才是真。这才几日就忍不住嫉妒，果真是个荡妇。走，跟我去捉奸。厨房都已经睡了，你先吃点这些垫垫吧，明日早些时候我再。先放这儿，我不饿。怎么会不饿呢？你连夜着急赶来，必定是因为路上没有吃食，饿极了。我着急赶来，不是因为饿，是因为急着见你。说什么胡话呢？克敦可有想我？我去给你打盆洗脚水，解解乏。这么关心我？微微，我就知道你心里一定还有我。你看，你还特意为我留了门儿。微微，微微，我就知道你心里一定还有我，不然你怎么会给我留门呢？我知道你肯定放不下我们之间青梅竹马的情谊。我跟你说，我当初也是被你妹妹那副楚楚可怜的模样我给她骗了。可我娶了她之后，我就后悔了。我每天对你，那就是这朝思暮想啊，微微啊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微微，这个北疆是如此的苦寒呢。你才去了几天，这个手就这么粗糙。微微，微微，
喂，你放心，你进我宣平侯府，我绝对不会亏待你。待你跟我生米煮成熟饭，我就向皇上去求情，我求皇上抬你为正妻。你放心，日后我定不会让你受到半分委屈。微微，咱们重新开始好不好？二小姐，我亲眼所见，大小姐把奸夫领进了这间房，绝不会有错。哼，口口声声说什么大月的颜面，居然在这里私会奸夫，今日我就让他身败名裂。谢昭云，谢昭云，你怎么从他房间里面出来了？你不是在书房吗？我找微微说理来的。什么话要三更半夜衣衫不整的说？你个不要脸的，我看你就是贼心不死！放肆！我可是世子，你还有没有规矩？居然还倒打一耙！你们这是？你怎么在这儿？那房间里的事？是我。你是何人？你竟敢打我！我可是宣平侯府世子。世子又如何？敢觊觎本寒的客墩，该打。哼，客墩，谁都知道她嫁的可汗都80岁了，偷情还敢以夫妻相称，简直是胆大包天。偷情？微微，我知道你寂寞，你寂寞的话也应该找我。你找一个阿猫阿狗算什么意思呢？微微，微微，滚！你们都给我滚开！我还没说完呢。微微，世子是想再挨一顿打吗？沈白薇，你给我等着！要是皇上知道你们私通，就算什么公主之位也不保了，定会治你们于死罪。哎，你给我等着！齐北夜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没有。我与他确实有过婚约，但自从他跟沈凌霜有了关系之后，我便与他不再有交集。我发誓，我现在跟他没有任何关系。我发誓，我现在跟他没有任何关系。你不需要向我解释，我相信你。我只是想到，你有一个这样的庶妹，母亲又早逝，从前在府中的日子一定是委曲求全。齐北夜，谢谢你能想到这些。往后一切都有我。你的夫君是北疆战功赫赫的可汗，你什么都不用怕。嗯，走吧。干什么？谢昭云，我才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。他沈白薇说好听点是北疆客墩，实则就是一个80岁老头的玩物罢了。都残花败柳了，你还想着跟他再续前缘呢？你给我闭嘴！我不许你这么说他。怎么，说到你痛处了？深更半夜私会客墩，没想到人家已经有相好的了。你给我滚！你居然敢打我！谢昭云，你再怎么在乎沈白薇又能怎样？明天就是宫宴，我就不信沈白薇
和那个小白脸在官家眼皮子底下能相安无事。你站住！你又想干什么？沈白薇，我一定要让你身败名裂。那么，等微微成了人人唾弃的荡妇，我再出面救她于水火，她自然会对我死心塌地。来来来，瞧他那一副小人得志的样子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金凤凰呀！是你。放心，沈白薇，你张狂不了多久。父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这是家宴，不必多礼，平身吧。谢父皇。安宁公主远嫁归来，风采比往昔更盛。只是未见可汗一同前来啊。启禀父皇，可汗许是路上耽误了。哦，就位吧。沈白薇，你装什么蒜啊？你此次分明就是为了和男宠私奔，这可是欺君之罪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公主说她在御花园等你。带我去。是。装得再好又有什么用？我劝你赶紧把你的小白脸藏好，可别被人发现了。沈凌霜，你有这个时间，不如好好管管你自己的夫君。哼，还真是死鸭子嘴硬啊！你跟他倒是挺般配的，一个小白脸，一个荡妇。你有这时间在这儿跟我掰扯，不如赶紧去找你那个小白脸。若是惹出什么祸端，可就晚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刚刚宫宴开始前啊，我看到你那个小白脸跟别人在御花园起了争执，恐怕一会儿就会传到圣上耳朵里了。大月宫规森严，他在北疆洒脱惯了，说是真惹出事端，怕是正中了有心之人的下怀。父皇，儿臣去就回。准。沈白薇，你的死期到了。陛下恕罪，臣女有一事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若是讲了，臣女怕有失天家颜面；若是不讲，臣女怕姐姐一人会牵连整个大越。说，姐姐此番回门，实则是为了私会情郎。天哪，真的假的？啊，他怎么这样啊？此事当真？克敦身份尊贵，你若敢污蔑，便是以下犯上的大罪。臣女愿以沈氏一族起誓，若有半句虚言，任陛下处置。北燕，你怎么不去赴宴？刚刚有个宫女在宫门口拦我，说你让她用这个信物约我来御花园见面。
这不是我的绣功，中计了。别慌，虽然我不知道你的绣功，但我却了解你从未有过用手帕的习惯，所以这不是你的。那你既然知道，为何还要故意前来？自从你回门以来，处处受罪。我之所以跟来，是想帮你解决身边的那些小人。我要让他们所有人都知道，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克敦。日后谁若敢欺你，那就得问问我这个北疆可汗。皇上，你看，他们真在这儿私会。那个男人就是沈白薇的奸夫。天哪，这个孽女简直是疯了！陛下，臣女早就劝阻过姐姐，可姐姐非但不听，还愈演愈烈，这简直就是不把陛下放在眼里。臣女此次大义灭亲，就是为了补救天家颜面。况且沈家家威森严，还请皇上恩威并施。这就是你说的奸夫？是，我说的没错吧？沈白薇就是嫌弃可汗年老，在这里光天化日之下，放肆！竟敢对可汗克敦不敬！可汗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世子妃，你污蔑本汗和克敦，该当何罪？不可能！可汗已经80岁，你这么年轻，你明明就是昨晚与他私通的侍卫。沈凌霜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看来还是过去的教训给少了，你屡教不改。陛下，这贱婢如此不知悔改，竟敢污蔑本汗的克敦，到底是怎么样才能让他吸取教训，不肯再犯？皇上，不是这样的。够了，沈凌霜，你蓄意构陷亲戚，污蔑克敦清誉，挑拨两国邦交，该当何罪？皇上，咱们不能长他国威风，将自己志气啊！住口！爽儿，你想害死我们沈家吗？你可知罪？臣女知罪，但臣女不解，若他真是可汗，为何不与沈白薇同去宫宴？难道不是不把陛下放在眼里吗？启禀陛下，北疆使团献上回门大礼，已至宫内。陛下见谅，我之所以未与克敦同行，是因为我亲自去安排这些礼物。克敦思念故国，本王想给他一个体面的回门。可汗有心了。其实今日宫宴，朕本就想宣读从北疆送来的继位诏书，谁曾想闹出这等误会。不过也正是时候，宣。皇上口谕：北疆新汗齐北夜，承先汗遗命继位，特携克敦归宁。先汗临终嘱托，愿两国永结秦晋之好。谢陛下。怎么可能？他凭什么？天爷，谁能想到北疆可汗竟是如此俊朗之人？早知如此，京中贵女怕是要争着抢着要这门亲事了。这沈家大小姐也太好命了些。但沈氏女无凭无据，污蔑克敦乃是事实。念在今日是两国欢庆之日，待观礼之后再行发落。好你个沈白薇，你妹妹她是不知情才做出如此行径，你竟半分都不为她说情。没错，你小小年纪如此心思歹毒，你们毕竟是姐妹情深。好一个姐妹情深！既是姐妹，若不知情，为何要在御前构陷于长姐？若是知情，那便是蓄意谋害当朝克敦。日后沈大人若是分不清何为情义，何为冷酷，那你这双眼睛留着也是无用。
沈百威，凭什么好事都让你们占了？凭什么两个男人都护着你？好啊，好你个孽女，真当自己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了？虚张声势吧，该害怕应该是沈百威。要是陛下知道他的回门里都是赝品，又该如何？如今安宁公主与齐可汗喜结连理，今日又是安宁公主回门的日子，朕在这里祝两位新人白头偕老，愿两国永世和睦。谢父皇，儿臣虽然远嫁北疆，但仍心系大越，特借今日向父皇聊表孝心。沈百威，既然你自己送上门，就别怪我心狠了。陛下，臣女自知罪孽深重，但沈百威心口不一，说是为陛下表忠心，实则是在侮辱陛下。沈凌霜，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冒犯公主，当真以为朕不敢杀你不成？陛下，臣女有证据。陛下，您看，这些东西就是北疆不要的破烂货，他这是在侮辱陛下，丢我们大越的脸。启禀陛下，小女凌霜虽言语无状，但此事事关国体，绝对不可轻视。而沈白薇早已嫁入北疆，心之所向也未必有我大越。是啊，皇上，我们沈家与那沈白薇早就断绝关系了，您切莫因为她而牵连我们沈家呀。沈大人又何必着急下定论？不如先看看我等献给大越皇帝的贺礼再说。启禀皇上，可汗与克敦以表心意，特备回门礼如下：北疆千年雪莲1株，翡翠如意，玄铁铠甲100副，更有战马1000匹，城外在后，皆是北疆最精良的良驹。好，好一个千年雪莲，好一个1000匹良驹，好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安宁公主，你给朕的这份孝心，朕心领了。哈哈哈哈！不可能！千年雪莲何等珍贵，你们北疆如何拿得出手？千年雪莲虽然珍贵，但是对于我北疆来说，皇上是当今圣主，自然要送一些最好的回门礼，以显示本汗对克敦的珍视。那翡翠如意，你又如何拿得出手？父皇，翡翠如意，儿臣确实拿不出手，请父皇治罪。哦，当真是如沈家所言？父皇明鉴，是沈凌霜擅妒。儿臣带着诸多宝物回门时，翡翠如意被沈凌霜肆意破坏，是已无法拿出，请父皇治罪。信口雌黄，你如何证明这些物件都是真的？妹妹，多日不见，你竟没有丝毫长进。你难道不知，外邦进献之礼须由3司核验？北疆礼册上有3司朱印为证。皇上，确实是于府邑。不可能！沈凌霜，我乃北疆克敦，哪需做此等欺君之事？倒是你蓄意破坏北疆进献给大越的礼物，难道是想要破坏两国邦交吗？不是这样的，陛下，不是这样的。
姐姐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姐姐。你难道忘了刚才母亲说的话了吗？我们早已经不是一家人。怎么可能？北疆是极寒之地，怎么可能？父皇，儿臣在未嫁到北疆之前，也以为北疆是荒蛮苦贫之地，直到真正站在了北疆的土地上，才发现咱们大越有的北疆没有，咱们大越没有的北疆却有。儿臣写了一份通商计划书，斗胆向父皇求一道圣旨，让两国商队互通有无，打造一条繁华的商路，惠泽两国百姓。儿臣心想，这也是父皇当初让儿臣嫁到了北疆的原因之一吧，让两国百姓都过上安宁富裕的生活。安宁公主深得朕心。来人，懿旨：安宁公主虽远嫁北疆，仍心系大越，现将商路之事全权交付于你，你可别辜负了朕的一番心意啊！儿臣谢陛下。沈家众人恶意构陷公主，破坏两国邦交，罚没其名下所有田庄铺面，充作此次惊扰可汗克敦，本临门宴之责。若再敢生事，数罪并罚，绝不轻饶。女儿，我们知道错了，看在你我血脉相连的份上，你就饶了。父亲在与我撇清关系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过我们血脉相连呢？你们不是知错了，你们只是怕。至于此女，望贵府多加约束，若是再犯到本汗手中，可汗，哎呀，老夫知错了，一定好好教育我女儿，让她不要再去叨扰可汗和克敦。可汗饶皇上，命！此番携克敦归您，得见大越盛世安康，百姓安居乐业，本汗甚是欣慰。然今日舟车劳顿，我与克敦深感疲惫，先行告退。父皇，北疆事宁即刻启待，儿臣与可汗商量，决定3日后启程。愿父皇万岁安康。北疆路途遥远，你二人多加珍重。谢陛下。谢昭云，臣在，臣罪该万死，望陛下息怒。臣教导无方，导致沈氏冲撞可汗克敦，惊扰陛下，臣领罪，望陛下重罚。重罚？朕没空责罚你的家宅不宁。看看吧，安宁公主虽远嫁北疆，但心仍系大越，这是她不辞劳苦写下的通商计划。再看看你们呢，都做了些什么？除了勾心斗角之外，还能干些什么？臣知罪。朕再给你一次戴罪立功的机会。此次互市通商，事关两国利益。你与世子妃和安宁公主相处多年，朕命尔等以大越使臣的身份，即刻前往北疆，协助通商。臣领旨谢恩，臣定不负陛下所托。让你受委屈了，是我没有护好你，让你受辱，是觉得罚轻了，还是不解气？毕竟血浓于水，更何况我的妹妹历来如此，只怕她此次出使北疆，依旧不能吸取之前的教训，那可就有的头疼了。
没事，你现在有我。恭迎可汗克敦回朝。听说这北疆啊，住的都是兽皮帐篷。我们大越之人可受不了这粗鄙之俗。这就是北疆苦寒之地？怎么，谢使者是对我们北疆很意外？就怕世子跟世子妃处不惯，早就写信命人按照大越驿馆的规格建造了别院。姐姐有心了。那是畜生住的地方吧？怎么会呢？我不是说了，要按照大越驿馆的规格建造吗？回克敦，工匠说时间太紧。其实住在王庭也挺好的。那就没办法了。世子妃金口玉言，她都说了住不惯王庭，那就给他们多备几条毯子，让他们先将就几天吧。请。就是这儿了。这分明就是马厩，我可是大越的使者，这就是你们的待客之道吗？克敦说，二位若住不惯，想回大越，随时安排。这肯定是他故意的。都怪你放着好好的王帐不住，非要嘴上逞能。你给我闭嘴！对了，一会儿是不是要用膳了？听闻这北疆人顿顿吃干粮果腹，还好。听说北疆顿顿啃干囊喝马奶，如今姐姐倒是入乡随俗。不过我与世子初来北疆，恐怕吃不惯这些，就叫了随行的厨子准备了一些大粤菜，望姐姐见谅。琉璃，上菜。是。不过路途遥远，食材珍贵，就没有准备姐姐那一份儿。无妨，本宫早已习惯了北疆的吃食。上菜吧。没想到北疆的饮食如此粗犷。民风习俗而已，自然比不上大越的精致烹饪。不过倒也可以尝一尝。慢着，我给二位准备了更好的。北疆不喜吃米，好将土豆馕饼作为主食。本汗怕世子世子妃吃不习惯，特地命人煮了上等的好米，二位多吃一些。克顿，尝尝这羊肉。不愧是北疆的羊肉，
鲜嫩多汁。妹妹也快尝尝，明日还有准备护市的相关事宜呢。沈白薇这个贱人，一口好饭没让我们吃上，居然还真让我住这种地方。你有这个力气，还不如想想正事。皇上派我们来，主要是2件事，一方面是协助通商，而另一方面是打探虚实。至于打探虚实，明日去集市上一看便可知道，北疆是不是真富庶？如果不是，那就是齐北业的一个骗局。我回去就要明禀皇上，到时候我再将薇薇讨回来。这还用说？沈白薇在宫宴上献上的那些珍宝，肯定都是搜刮明知来的。你说，要是那些黎民乞丐知道他们的可汗克敦如此搜刮，会不会起义呀？哎，糕饼尝一尝。这是我们特有的珊瑚手串，看看吧。怎么可能？没想到啊，北疆竟然如此富庶啊！克敦来了，克敦来了！柯敦，柯敦，这是我自家新摘的雪梨，您尝尝。柯敦，我会被轮椅了。老人家，果子我就先收下了，钱你也拿着。克敦真是心善呐！谢谢柯敦，谢谢柯敦，真有心善啊！以后啊，大家都有好日子过了。我的克敦才嫁到北疆这么几日，风头就压过本汗了。怎么，连自家夫人的醋都吃？不如今晚我亲自斟酒赔罪。我等着。夫人的脸怎么了？北疆商队首领巴图尔率商队全体成员参见尊贵的可汗，参见智慧的克敦，参见可汗，参见克敦，长生天保佑。托可汗、克敦洪福，我等商队集结完毕，即待命名。诸位勇士与商贾，此道将连接大越与北疆，为的是两国万民之生计，百世之太平。此道当名太平商道，愿各位诚信经营，公平买卖，创造出一条流淌着和平与财富的黄金之路。太平商道，克敦千岁，可汗万岁！可汗千岁！可汗万岁！可汗万岁！可汗千岁！可汗万岁！可汗千岁！可汗万岁！可汗万岁！凭什么你能过得这么好，受万民朝拜？是的，我等着看你的颜面尽失。柯敦，这是新酿的马奶酒，请柯敦尝尝。柯敦，这是新酿的马奶酒，请柯敦尝尝。这杯最为醇厚，柯敦喝这个吧。妹妹也尝尝吧。这是北疆的特色马奶酒，那就祝大越和北疆永结同好，
和平万世。沈白薇，这可是大越最猛的泻药，练家子都难撑过3秒。妹妹觉得味道如何？这酒的味道还……小姐，双双，长生殿，你们大越使者竟然当众，双双，哎，先回家吧。被料啊！云哥哥，你快救我呀！双双，来，神灵双你阿娇，还快走！回去换条裤子嘛。微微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谢昭云，你尾随本宫至此，是何居心？微微，我们什么时候变得如此生分了？难道当年的情谊你是一点都不顾了吗？生分，情谊，你当初为了权势抛弃我的时候，又何曾顾念到我们之间会生分，又怎么会顾念情谊？你现在还有脸提？微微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向你道歉。可是现在沈凌霜铁了心的要对付你，你跟我回去吧，你留在这儿后患无穷啊。那倒要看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。微微，当年的事是我不对，我不懂得珍惜你，辜负了你。但我现在醒悟还来得及，只要你离开齐北夜，我马上休了沈凌霜。我向你发誓，从此宣平侯府只有你一个正妻。谢昭云，微微，我就知道你的心里还是有我的，对不对？沈白薇、谢昭云，这是你们逼我的。谢昭云，你还真是既可笑又可耻。你对我百般折辱，一朝得势便嫌我碍眼，联合沈凌霜处处打压我。现在我成了北疆客敦，与可汗琴瑟和鸣，你又装出一副情深意重的样子。微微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好一个迫不得已！你分明是觉得我这个弃妇没有如你所愿凄惨一生，心里觉得不痛快。微微，不是这样的。本宫的事就不劳烦你费心了，别在我面前碍眼，别让我彻彻底底的瞧不起你。沈白薇，从小我容貌才情样样不输于你，凭什么你可以做公主、做可敦，让2个男人都为你神魂颠倒？你有的，我都要抢过来。克敦是想与我共浴吗？微微从来不拖这么重的枪，找死！姐夫何必动怒？在大越，男人3妻4妾很正常，甚至
可以娶自己的姨妹。像可汗这样顶天立地的男人，怎么能让姐姐一个人照顾呢？大月怎么会教出你这般不知廉耻的女人？你以为你穿着微微的衣服，就能比得过微微的一根头发丝了吗？我不知廉耻。姐姐正和谢昭云在枫林约会，你说我不知廉耻？他们俩从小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，是姐姐抢走了我的姻缘，该嫁给你的应该是我。我们北疆的男子认定了谁，哪怕是天塌地陷也不改其心，更何况微微待我如日月昭昭，就算他扶我千百回，我眼里也容不下第二个人，更何况那个人是你。沈凌霜，你真是个不知礼义廉耻的女人！沈凌霜，你真是个不知礼义廉耻的女人！我不知廉耻，你又好到哪里去？一天到晚装作一副君子模样，你从上到下哪里值得我多看一眼？哼！你沈白薇，我不会让你如此惬意的，你且给我等着！不是刚沐浴好，要去哪儿？去见谢昭云了。回来的路上碰到了。是续了多长时间的旧，竟让夫人渴成这个样子？没见到你夫君，不高兴吗？我竟然敢告诉你，那就说明我们什么都没有。我知道啊。还不高兴？那你告诉我该怎么哄你好吗？好吗？南玉蛮夷结了商队，本还要去剁几颗人头。我要出去半个月，回来再惩罚你。毕竟夫人在外面私会男人，总得略施惩戒。听说了吗？昨夜可汗的护国战袍被人毁了。什么？护国战袍可是北疆圣物，战袍损毁可是会触怒天神，断北疆国运的。而且损毁者不论何人，必须用心脏祭祀，才能平息天神怒火。谁敢那么大胆？天神动怒了！我倒听说啊，是咱们这位克敦干的。不会吧？可敦，我何曾毁坏过可汗的战袍？你们说清楚！可敦恕罪，奴婢不知，奴婢该死，奴婢只是偶然间听了一起干活的姐妹提起的。谅这些事你也不敢如此行事，想来是有人从中作梗，要加害于我。
可汗不在，姐姐怎么大清早的为难下人呀？妹妹一大清早所来何事？妹妹今早听闻可汗战袍出了点意外，特来提醒姐姐要多加小心。等你对天神不敬的消息在北疆散开，看你还怎么得意。这王宫上下，最让我不放心的，恐怕就只有你。姐姐怎么能这么说？妹妹是来告诉姐姐，北疆民风淳朴，最重天授神意。那可汗战袍是神圣之物，影响北疆命运。本宫身为北疆客敦，消息居然不如你灵通。你这番话，倒是确定有人要加害于我一样。来人，此女损坏护国战袍，触怒天神，将其拿下，挖出心脏，行事火刑。本宫身为北疆客敦，你们说我毁坏战袍，有何证据？战袍承载我们北疆国气，你不是北疆子民，且当晚只有你一人与战袍独处一室，不是你还能是谁？没有证据就敢污蔑本客敦，该当何罪？这天神降罪了！客敦唇边黑血与古籍记载的亵渎圣物之法一模一样，将其拿下！沈白薇，你死定了！这是……姐姐，您虽是大越的公主，但既然嫁入了北疆，就该守北疆的规矩。如今你成了北疆的罪妇，大越也无法帮你了。连母国都抛弃他了，烧死这个灾星！对，烧死他！灾星，沈凌霜，到这里来！我真没有想到你竟会如此恶毒。你可有想过，你今日所作所为，如何告诉可汗？又如何告诉陛下？这就不劳姐姐你操心了。诸位大臣，可敦可汗感情如胶似漆，可敦更是处处心系北疆，怎会毁坏战袍？闭嘴！你是他的贱婢，当然替他说话。时辰已到，且慢，他毕竟是当朝客敦，要不等可汗回来了再……糊涂！战袍毁，则国运衰。可汗正在南域杀敌，此女今日不斩，明日死的便是可汗，你担得起这灭国之罪吗？真默契！我来，姐姐，你放心，等你死了，你的男人，你的地位，我会帮你好好守着的。沈凌霜，你还要执迷不悟吗？你以为换个男人就能换个人生吗？真正的幸福和尊贵，从来都不是攀附男人来得到的。你嫁给任何人都不会得到幸福。闭嘴！这些话你留着给阎王说吧。小姐，北燕，菲菲，你没事吧？我来吧。可汗，北疆流言四起，
奸言新可敦不敬天神，祸及战火，是他毁护国战袍，想断我北疆国运呢。可汗，战袍受损，此乃天神震怒之兆，此女绝非我北疆之福。请可汗遵守祖制，以安天神。遵守祖制，以安天神。祖制。子涵今天就改这祖制。可汗，北疆子民世代尊敬天神，护国战袍神圣不容侵犯。若不惩戒，天神降罚，我等万难安心呐。无凭无据，怎么能冤枉可敦？就算战袍是微微所毁，本汗也不会追究。可汗，此事若处置不当，恐民心难安啊！怎可为一个女子弃北疆国运于不顾？克敦是本汗亲封，就算是天神亲至，也休想动他分毫。该死！齐美业竟为沈白薇做到如此地步。来人，送3位大人出去。且慢，且慢！诸位大人，请给我3日时间。若3日后我还不能找到真凶，那本克敦自请天神降罪。薇薇，证据已毁，沈白薇，你就好好等着3日后向他们的天神请罪吧。妹妹这表情怎么如此耐人寻味？没什么，姐姐吉人自有天相，自然会逢凶化吉。妹妹放心，那是自然。只不过，妹妹可要多加小心了。毕竟只要做过的事情，就一定会留下蛛丝马迹。这件战袍用的是北疆特有的丝线，坚韧异常。但这里却混进了不属于他的绣线。这是大月的水纹绣线。沈副使之前绣的手帕好像是这种丝线。不止，这战袍的夹层里面还有淡淡的冷梅香，是沈凌霜惯用的熏香。可敦，奴婢想起一事，昨夜亥时看见沈副使鬼鬼祟祟在帐外徘徊。当时为何不报？奴婢没想那么多。胆大包天，传令下去，封锁王庭所有出入口，立马捉拿沈凌霜。可汗少安，此次秦人只会打草惊蛇，不如3日后让他自己露出马脚，才最有说服力。你就去那就按照我说的。沈白薇，我要让你防不胜防。齐美仪他保得了你一次，我就不信他保得了你一辈子。我要让你死在异国他乡，我要让你永世不得重生。毒妇，方才我听你说要毒害薇薇性命，他不就是顶了一个嫡女的身份，凭什么高高在上？我自幼琴棋书画样样比他强，凭什么你们都向着他，都厌恶我？双双，你已经被嫉妒蒙蔽了双眼，变得人不像人，鬼不像鬼。我记得你之前也是个温柔善良的女孩子，你现在怎么变得如此心狠手辣？好好反省一下吧。等着瞧，我马上就要成功了。
姐姐，3日已过，你找到证据了吗？自然。拿上来。哼，一根青丝，你莫非想用这个来冤枉我？哼。贱婢。沈白薇，你到底耍什么花招？我若记得没错，妹妹的帕子用的是大月云锦阁独有的水纹绣线，你说巧是不巧？这跟我从战袍断裂处寻得的绣线，无论色泽、材质，都分毫不差。我的好妹妹，你还有何话狡辩？妹妹不知道姐姐在说什么。是你毁了战袍，买通侍女，故意散播流言，对吧？姐姐，事关重大，你不会是因为找不到真凶，想让妹妹来顶替你吧？没想到克敦竟是这样的毒蛇心肠。那日我差点就相信了他的虚伪面目。放肆！克敦岂是能容你们这般议论的？沈白薇，你也不过如此。这是你的玉佩吧？独一无二，你视为珍宝，连洗澡都随身携带，为何会在战袍底下？沈凌霜，事到如今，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何事可辩？你污蔑我！战袍上的冷梅香，跟你玉佩的味道如出一辙，这是物证。那日你鬼鬼祟祟被几人看到，这是人证。人证物证皆在。沈凌霜，你还不认罪？来人，将这泼妇拖下去，打入寒潭地牢，永世不得出。袁哥哥，快救我！可汗息怒，正所谓两国邦交，不斩来使，还请可汗准许我把她带回大越进行责罚。此女3番2次对克敦不敬，诡计多端。若非克敦聪慧，3日前就让她阴谋得逞，你觉得本汗还会放过她吗？沈白薇，就算死，我也要拉你一起下地狱！姐姐，这些是妹妹做的没错，但这不都是姐姐指使的吗？姐姐不甘心嫁给可汗，心系云哥哥，特借此番机会，想让云哥哥带你回大越。姐姐，妹妹可以帮你顶着嘴，但你回到大越以后，一定要帮妹妹照顾好爹娘。各位大人，你们可以去大越查一查，我与你们的克敦是亲姐妹，她不甘心我抢走了她的姻缘，才委身于你们的可汗，实则她恨不得你们的可汗死。可汗，证据确凿，您还在犹豫什么？若不杀他，天神降罪，我北疆危矣！荒谬！枉你们活了这么多年，若克敦真想随谢使者离开，又何必要再回北疆打通商路？谢使者，你当日为何娶我庶妹为妻？其中的阿扎还需要我明说吗？克敦息怒。克敦还教我们用新鲜的面粉制作干粮，他说这样行军的时候不易腐化。若真是心系大越，怎么可能会费劲改良军粮？你给我闭嘴！你们都被他的花言巧语给骗了，他这是在收买人心。人心若是需要收买，又何必真心以待？你从小就品行不端，如今更是胆大包天，谋害可汗，其罪当诛九族。诛九族？你可是我的亲嫡姐，你以为我没有证据吗？证据？妹妹说的
可是这个，怎么会？这是从你账房里搜出来的，用巫蛊之术谋害可汗。沈凌霜，你可知罪？那又如何？我是大月的使者，我是大月的使者。臣等愚笨，竟受这毒妇蒙蔽，险些害了克敦，恳请克敦降罪。对，此等毒妇，绝对不能让他见到明天的太阳。克敦想要如何处置？我会给父皇写信，告诉他你在北疆的所作所为，直接从北疆走回大月，生死由命嘛。我是大月的使者，你凭什么这样对我？沈白薇，我死也不会放过你！谢昭云，你身为世子，不管教自己的世子妃，反而纵容他多次挑弄是非，甚至还要谋害当朝可汗克敦，你可知罪？臣知罪。那我要父皇褫夺你世子之位，贬为庶民，你可认？臣认。微微，终究是我配不上你了。克敦近日的表现，真是让我刮目相看。那是因为我知道，即便是天要塌下来，也砸不到我。是我捡到宝了。大臣们催着要子嗣，说等孩子长大了，能跟我一起护着你。谁要给你生孩子？大婚那日让你独守空房，是我不对。今夜本还要好好补回来。齐北夜，我还有要事要和你商量。这不就是要事？商道大开，咱们丝绸和药材、瓜果蔬菜都能卖去北疆，北疆的珍宝香料也可以流入咱们大越了。好，说得好，真好啊！哎，我囤了3年的药材，终于不怕卖不出去了。好，没想到我一把年纪了，也是过上好日子了。好，夫君，你听到了吗？市场打开了，以后你再也不用冒着生命危险去边关贩盐了，我们一家人就可以长长久久的在一起了。终于能过上好日子了。太好了，好，太好了，走了走了。太平路宽又长，载着粮食装满仓，南丝绸，北皮袄，商道通了样样好。齐北夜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什么事？陛下都回信告诉我了，说你指定要我当你的客敦，让我好好想想，为什么？我们是不是以前见过？5年前，我奉命去大越打探情报，意外中了埋伏，闯进了你的别院，是你救了我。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所以那个男人是你？微微，我娶你不仅仅是心悦于你，还是不想再看到边境再起战争。北疆和大越打了这么多年，苦的只有是百姓。若能通过和亲解决此事，对于你我来说都是好事。
那这就是你想要的天下吗？有你的地方，就是我的天下。喂，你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北爷，我好像怀孕了。喂，此话当真？